牛肉的营养价值高，孩子正在长身体的，一定要常做这个口蘑滑牛肉，孩子们特别爱吃。首先把口蘑切薄薄的厚片，水开加一勺盐和食用油，倒入口蘑，加一点西兰花，营养更丰富。焯水一分钟捞出。我都是买这种现成的小炒黄牛肉，它的品质特别好，免切免浆，而且牛肉特别嫩。油热倒入牛肉，给它炒至变色备用。留底油倒入口蘑、西兰花，一点生抽调味，再倒入牛肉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这道菜鲜香滑嫩，一上桌全家人都抢着吃。